荣幸能够跟淑敏的爸爸在一起练这个乌克丽。我们练习的时间差不多只有半年而已。那我以前是会弹，但是淑敏的爸爸他是从不会到会。我们加起来差不多练习1个月而已啊，因为他还要上班。所以今天很高兴，然后希望各位给我们淑敏的爸爸再一次的掌声鼓励。第一首各位大家带来的是我们都是一家人。如果你们会唱，希望跟我们一起唱，谢谢。现在。